是雄黄酒。那今天刚好又来这个麦寮，今天刚好是晚上，那我就刚好来逛一下这个拱饭宫麦寮的拱饭宫。那我们来看一下吧。今天要直接进去了应该是可以进去了，因为正常来说我都过年才会来很少会自己晚上来这样。刚好经过进来看一下里面是怎么样的。这个很久以前了，这大概是清朝时期的吧。来看一下，应该可以进去吧。这边就是上次丢钱币的，那可能是过年才有开吧，没有过年就拆掉了。我们继续来逛一下里面。蛮复古的，新的是不是？哇，这么发达，这新的是不是新的我们乡下也在用这个智慧化了。哇，古色古香还不错，这个还不错。这是什么？这个是月老吗？这个我看一下是什么。释迦达摩是不是达摩？哇，这好几层呢，这几个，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六、七、八、九，有9个，有9个。这是什么？没写，是不是那个妈祖的父母亲啊？这是什么？6、7、8、9，这个有9个，相对的。这是什么？太岁殿。五路财神啊！我觉得要求这个保佑我这个发大财还能找到好的工作希望能顺利这样子。门关起来了。
不然从这边好了。希望家人身体健康。这都一些祝贺的话，这叫什么？祈福亭，观光。这边应该在写他的什么？不知道写什么出生表吧？什么时候建庙的啊？怎么样啊？这边一堆啊，还有年份。整排的。那大概就是这样子哈。那今天就大概是这样子哈。那刚好就经过这边了哈。那喜欢我影片的话别忘了按赞、分享、订阅，开启你的小铃铛。那记得开启小铃铛。那我们下次见大家拜拜。